台东县某儿少机构，在109年发生了性侵案。监察院认为，县府社会处被纠正之后没有改善，还让不当对待儿少的工作人员继续留在机构服务，导致111年又发生了情节更严重的强制猥亵院生案。因此，通过弹劾社会处长陈淑兰。台东县某儿少安置机构109年发生性侵事件，遭监院纠正没改善，还让不当对待儿少的工作人员继续服务，导致发生更严重的强制猥亵院生事件。这是国家背叛，并没有好好的去监督，或者是强力的介入这个机构的改善，所以又再发生性侵，而且是猥亵这么严重的一些案件。监委指出，该儿少机构109年发生假男遭性侵事件，经监院纠正后，111年4月又发生不当管教事件，9月院生疑似性猥亵，直至112年3月再次发生强制猥亵案，连续11起不当管教及性侵事件。台东县社会处长陈淑兰没有加强监督，还在接获假男事件通报案的第一时间通知该机构的所属基金会，涉嫌违反儿少权法的保密规定，遭到弹劾。另外，针对转入院生多数来自花莲，但花莲县府对安置个案置之不理，卫福部未善尽监督，监委也予以纠正。当然，对监察委员的调查结果，我们是表示尊重。个案的反应上面呢，我们之后我们会来要求社工同仁服务的上面呢，一定要做详细的沟通。监委也指出，台东县长饶庆林父亲长期担任该机构所属基金会董事，属公职人员的关系人。陈淑兰还协助县府与基金会签订机构安置辅导契约书，有为公职人员利益冲突回避法之嫌。陈处长他有没有这一个因为知悉饶县长的父亲担任董事，所以有特别特意就第一时间去接触，没有实质的直接证据，我们也不去做过度的推论。法院依据儿少权法来讲，他第一时间这个动作的确是有泄密的问题，以不成比例的原则大动作的召开记者会来请问他，他是在做谁的打手。饶庆林表示，父亲当初成立机构初衷是做好事，认为监察院无限上纲。至于社会处长陈淑兰的去了问题，饶庆林没有正面回应。截至截稿时间，致电陈淑兰也未获回应。记者曾浩报道。